我们知道武当山有一套拳叫太秦扑二十三式，我们也俗称它叫太乙五行拳，按照太乙八卦的行走方位，按照劈抓缠的这样的一些手法啊，破膝和勾踢这样的一些腿型组成的一套动作。我们一起来看一组非常小架的拳啊，他在行走的时候先过膝盖再过身体的这样的一个反我们常规武术的动作。先过膝盖劈抓缠，都走的45度角，端腿端掌勾，好，小的拳种它的动作非常奇特，这都是一些传统啊武术传统文化当中一些极小的一些符号，需要我们更多人去了解去传承。